我觉得台北是处于一个就是很被低估的状况，就是那个时候刚好是很被 underrated。我觉得大家都在看新加坡，然后都在看香港，都在看东京，都在看曼谷，都会说哦，你看他们的餐饮都在 booming，每个人都在看这些地方。但是我觉得香港可以做到，新加坡可以做到，为什么台北做不到？因为新加坡、香港根本他连农业都没有，他都可以做到一个世界这么顶尖的城市，为什么台北不行？因为台北有这么好的条件，台北有这么好的食材，台湾有这么好的东西，为什么台湾没办法在国际上有这么大的 attention？我觉得台湾其实一定可以做到，所以是我们的一个算是一个短短的故事。大家好，我是 Richie。我的餐厅在台北开了大概4年多。我的餐厅是欧美，然后做的是比较新派的澳式的料理。很荣幸的，在去年2018。第一届的台北米其林，然后我们也被选为一星的餐厅，那对我们来讲也算是一个非常好的肯定。那我觉得对团队也是一个很大的鼓励。那我们也很荣幸可以被认同，我们这几年来的努力这样。那，希望接下来我们也是可以再继续学习跟进步这样。刚好我是那时候是27岁那边，处于一个我觉得我的人生的一个。要决定未来到底自己想要做什么的阶段，所以我就做了一个决定，就跑去澳洲学厨艺，就从餐饮学校开始。在普通的餐厅工作学习，然后后来就从澳洲到Copenhagen，到丹麦，之后就回去香港，就是做了一个那个 nerd 的 project，之后就来了台湾，可能是我自己的个性刚好很适合，我觉得台湾这个步调，然后在加拿大我觉得可能有点太慢，然后在香港我觉得可能有点太快。然后台北刚好在中间，就是对我来讲在这两个中间。我妈妈后来也是常常说哦，应该你可能以前是上辈子是台湾人之类的，就我觉得有一个回家的感觉，所以在那个时候就爱上了这个地方。我们的餐厅的概念其实非常的简单，我常常被问到就是哦，说 What's your concept？ 我觉得经过这么久，反而我们越来越觉得很单纯的一个出发点，就是我们想要 showcase 台湾的 ingredient，就是这样。
then the root. And then if you smell the root, so the stem, the leaves, the roots, they all have different flavors. 就基本上是 ingredients driven， 所以我们在 develop menu 的时候要知道现在这个季节有什么东西，然后我们利用什么去创作去 create， 然后菜单也是跟着这个东西去走这样。所以 basically 就 it's ingredient driven， 就嗯。上次我想要买的时候找不到，对，因为它季节有时候很难讲。我特别会想要做一道沙拉，因为我觉得这个是很可以让他们可以在那一道菜上面可以尝试到很多台湾特别有的蔬菜，娃娃菜，它又可以随着季节跟不同的时间去变化，因为它上面的所有蔬菜、水果跟甚至那个食用花、香草啊那些 herbs， 全部都是台湾当季的食材。那就算同一个客人，他不同的时间来，他点同一道菜，他也会吃到完全不一样的味道跟感受。在这个情况下面，我觉得做一个沙拉是很能够代表台湾当时的，就是你的客人来的那个 time and space， 就是他在当下哦，你就吃到台湾现在有的东西。台湾有很多很棒的食材，那其中一个是洋葱。那其实也不是很多人知道台湾有生产洋葱，因为其实台湾的气候并不是这么适合种洋葱，所以其实台湾因为很潮湿，所以台湾也只有最南部的地方，屏东恒春，因为风很大，然后它太阳很大，日晒的时间很长，所以才比较适合去种洋葱。那我之后也准备了一个recipe， 就做了一个食谱，是希望大家都可以用不同的角度或者做法可以去试多多去利用洋葱这个食材，它除了是一个可能配料，或者是一个用来大家可能用来觉得它是一个配角，转成一个它是可以一个很多变多样的一个主角这样。那我们也希望可以从我们这一段在推动这些讯息给大家，可以让他们多多去关注这些议题，然后我们是不是可以透过更多不同的管道去支持这些小农跟农夫跟台湾的农业。那也是我们这一次希望可以透过这个活动去做的一个目标这样。我觉得健康的农产品太重要了，因为每一天都要吃，就像我的水稻，我不喷洒农药一样，我绝对不喷洒农药。我收了少没关系，但是我的是健康的。那因为如果你为了要收成好，他必须去背负这种喷雾式的农药桶的时候，你的次数会越高，身体会越不好。所以我是用这种观念去经营我的农业，我觉得我这个观念如果慢慢上来去影响周遭的人，然后进而所以点线面持续出去的时候，我不相信林远他做不到无毒农业。我们要赚钱也要有良心去赚钱，就像如果有一天你的子子孙孙
你的小孩、你的孙子去买到你这些碰到这些你自己不敢吃的东西回来的时候怎么办？这就是我的初衷。啊，这是在这所谓分级包装，它会有所谓的大颗，然后会有中颗，对，然后会有小颗，今年小颗比较少，它是很典型的冬季蔬菜。啊，冬季蔬菜你如果是就台湾的这种环境来说，你依当季的蔬菜下去吃，它是比较健康的。那因为台湾还是有将近有一半要仰赖进口的，每一年的进口的重量会比我们本产的还多，但是因为本产它的时间洋葱的储存时间没有办法接上来年所种的洋葱，因为我们日照太短，它因为面积又不大，它去发育这些种子的意愿也不是很高，所以我们的成本一般都比其他国家高，很多农地都被卖掉，也被一些工厂征收，所以我们宁远本身的农地比较少，但是我们的技术会比其他人好。今天我们这道料理呢，就是用洋葱为主要的发想，那用台湾的洋葱，那它的特点是它的水分非常的丰富，那甜度也很高，那我们用它会做成大部分的家里的人都可以用很简单的配备就可以做，大家在家里都可以做一样的食谱。首先当然是洋葱、白玉的萝卜，冬天那有台湾的冬笋、成年的菜脯，那它可以给一些漂亮的颜色，还有它可以给一点让汤底比较纯、比较厚。那我们会加一些海鲜进去。那有海瓜子，最重要的主角就是那个台湾的鲍鱼，洋葱，萝卜，稍微切一下就可以了。冬笋它有稍微在滚水里面烫过，然后这边我们会加一点干的干贝，这个是切好的老菜脯，有一点点昆布。陈皮、柴鱼片，那我们放在一个茶包里面，所以煮的时候它比较不会把汤底弄得很浊，还有连鲍鱼的部分全部一起放进去，用水跟清酒做一个1:1的比例，但其实这个做法因为是用蒸，它会把洋葱本来里面很多的水分释放出来，用保鲜膜把它包起来，就放在蒸炉里面。如果家里有蒸烤箱，也可以放在蒸烤箱里面，就全部食材下去蒸，大概蒸90分钟。剩下来的很多的洋葱，我们可以把它低温一点去炒它，一直去照顾它，看一下，不要让它上色，出来的效果是很清，稍微清甜一点的，原来的那个洋葱的味道，跟一般焦化了之后的感觉又很不一样。到最后你需要调味的时候，你可以放一点盐，放一点牛奶，90分钟
到差不多100分钟之后，跟里面的食材过滤，所以我们就只留鲍鱼跟那个汤鱼。是一个芥菜的心的梗，我们直接放在那个炉子上面，你可以直接用你家里的火放在上面，你可以有一个，如果你有一个烤肉架还是一个铁架，你就直接放上去烤到它完全焦黑，就是到这个状态，像碳一样。然后呢，你就把外面这一层洗掉，有里面剩下来就是被完全收干，差不多会缩一半，所以你看到它本来这个大小就会缩到差不多像这样子，然后所有的味道都浓缩在里面。也那刚刚我们煮的洋葱再用blender 把它打成一个泥的海瓜子，新鲜的海菜，台湾的羽衣甘蓝，我们会把它的小的叶切出来，我们会用油简单的炸。通常这种蔬菜我们希望保留它本来的颜色，我们不会用太高的温度去炸，所以我大概现在的油温在100-150。刚刚我们做出来的高汤，一个用葛粉勾的芡，跟刚刚比起来它的稠度就稠了很多。烤好的菜心打成你的白洋葱的酱和黄瓜子，跟洋葱一起蒸的鲍鱼，thicken 的那个就是洋葱跟海鲜的高汤，我刚刚最后炸的 kale。层次很多层，很多层次。一上来是海菜的味道，你再来才会吃到鲍鱼的味道，到最后是洋葱的味道。那层次很明显，很棒，很棒。有试过很多不同的烹煮的方式，觉得这个出来的效果非常好，也简单，也可以。同时做高汤，也可以同时煮鲍鱼，就是、在家里非常、哦、非常方便。它的味道很鲜。如果你可以把在家里也可以自己做一些变化，就把它当成一个汤品也可以，因为很棒哦。再吃一块吧，你把它吃完。鲍鱼用蒸的吃到很嫩，但是要加洋葱。对，
所以它吸收了洋葱的甜味，而且它其实如果有时间的话，让它泡在那个高汤里面一个晚上，隔天再把它过滤加热，它会吸收很多的糖跟那个汤里面的味道，对，也会让它软化，所以隔天，所以它可以做冷菜喽，可以可以。可以，很棒哦，夏天很棒哦。嗯，鲍鱼冷了，你直接切一切也是非常好吃，也很入味。那这个寿司也可以用，我觉得很合适。把很多洋葱放进去，让它做一个洋葱的汤底这样。所以都不用味精。不用，完全不用，加一点简单盐调味就可以。嗯，刚刚已经非常，鲜味非常多。这是我今天说的唯一的英文，比你贵。换你们来吃嘛。这很重要，好吧？来，换你们吃。对我来讲，我觉得主要是可以更省钱，其实你可以更健康，你可以去自己选择你想要的食材的来源在哪里，然后它的品质在哪里，然后也可以其实好好享受煮菜的时候的当中的乐趣。然后如果你可以好好计划，有一些技巧你可以运用在家里，那其实在家里煮菜跟吃饭都不是想象中的这么的花时间，那希望大家可以享受在家里吃饭的煮菜的乐趣这样。今天我们用的食材将会是台湾的红豆那样子。我想要做一个非常简单，然后又很好吃的小点心，适合大人，也非常适合小孩子来一起制作。所以我们总共有的食材呢，有我们台湾的红豆。那请你要就是煮红豆的时候呢，要前一天先浸泡，浸泡之后呢，用水煮大概30分钟，但是你要煮到不要碎掉哦。然后你将会用到的食材有燕麦。干的就是你早餐会吃的那个燕麦，还有没有盐无盐，然后稍微烤过的腰果，还有野枣，另外还有煮过的红豆，一点点盐来调味。然后另外呢，在这上面呢，外面会就是有一层脆脆的黄金荞麦，也是我们台湾的产品。所有东西呢放在一个小的铁碗里面，所以燕麦。还有我们的腰果，所以我们先把腰果还有燕麦放进食物调理机里面去，打成粉。好，所以放进去的时候呢，请你就是不要一次打得太快或太久，因为腰果的脂肪蛮高的，所以如果你打太快又打太久的话，它就变成像奶油会水水，像花生酱那样子。你不想那样这样，我只想要把它打成像是碎碎的面包粉的consistency。好，所以有点像是面包粉碎碎，但还是干的哦。如果你看到是湿湿的话，那就打过头，就要重新来。因为这个是一个无糖的食谱，所以糖主要会是从我们的野枣，因为它本身糖分很高，大概是75%的糖分，但是这是没有加工过的糖，所以其实对身体也很健康。另外它也有很高的纤维那样子，所以对身体也很好。所以我们就全部加进去。那另外呢？是我们的主角红豆，所以我会加一些进去，让这个东西黏糊起来。然后另外呢，会有整颗的也加在里面，不会打过，就变成一个不同的 texture 那样子。Alright， 所以你可以看到每一个东西都是小小块的那样子 ，OK。今天的主角是红豆，然后刚刚呢，我们有已经打成泥的进去了，所以我们现在要加整颗的 ，OK， 然后把它搅拌一下，这样子。
然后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就手进去。那我觉得这个在家里你就可以有你的小孩子可以来帮你揉成一颗颗球，就会是一个爸妈跟小孩都觉得很好玩的一个活动那样子。揉成球之后呢，我有一个我们台湾的黄金荞麦，所以我把它放进去，因为我想要一个脆的口感在上面，所以我叫这个有点像是一个很健康版的金沙，也看起来会很像金沙。然后另外这个很方便的是，这个做完之后呢，你可以放进冷冻，然后它可以在冷冻维持就是新鲜度是大概一个月那样子，然后你要吃的时候再拿出来，放在室温让它回温大概十分钟，然后就可以吃了。所以这是我们今天的红豆小点心。